解答网络热门宠物视频麻犬。温馨提示，本期主角无论是服从训练还是护主能力，都是犬界佼佼者，甚至可以说是万能的犬种，但我强烈不推荐大家饲养，可能又得让各位失望了。问题一，麻犬有哪些特点？麻犬是个开挂的犬种，别的狗能做到的它基本都能做到，别的狗做不到的它也能做到。它有两大最强特点，一是弹跳能力，二是工作能力。论犬界跳跃能力的下限，柯基稳如死狗，要是论上限，那非麻犬莫属。上期视频我说史宾格有着张国伟的跳跃能力已经很强了，对不对？但是麻犬更强，那腿就跟安了弹簧一样，能抵两个张国伟。麻犬原本是比利时牧羊犬，是负责保护羊群的，但是人们发现它特别容易兴奋，经常伤到羊，就把它辞退了。后来有伯乐觉得麻犬的这种状态特别适合参加军队工作，于是成功推荐麻犬下岗再就业，并在军队工作这条路上越走越远。问题二，麻犬为什么不适合家养？现在人很多都住在城市小区里，遛狗的地方有限，而麻犬是个极度需要高强度运动和社会化训练的犬种，普通家庭基本无法满足它。尽管麻犬非常容易训练，也热衷与人为伴，但它神经病的一面普通人无法预测，一旦兴奋起来很容易无意中伤到自己的铲屎官，再加上麻犬强大的攻击性和咬合力，一旦控制不住很有可能引起社会性严重伤人事件。问题三，麻犬和德牧谁是警戒一哥？随着德牧近年来不断的退化，麻犬无论在耐力度还是健康度都高于德牧，对于搜爆、反恐、安检、缉毒等工作都能胜任，但在工作犬最重要的稳定性上，作为近百年来工作犬的头牌，经验丰富的德牧要远高于麻犬，所以我认为警戒一哥还得是德牧，麻犬还差一点火候，你觉得呢？总结，麻犬在智商、灵活性和可训度方面都不输其他工作犬，是一个工作中几乎全能但在生活中像个疯子一样的犬种。这让我又想到了打小就很聪明的张国伟，谁能想到为国出战时帅得一塌糊涂的有为青年，私下能干出龙吸水这种高智商的事。所以各位初级铲屎官们千万不要尝试去养麻犬，想都不要想，相信我，金毛才是你们铲屎的归宿。下期抓阄抓了个秋田犬，另外大家千万不要艾特张国伟，万一我被打了就不能给你们出视频了。我是霹雳新爹，有问题给我留言，我每天会抽出至少2个小时回复评论和群消息。